台独当局他看疫苗，他不是看到疫苗，他疫苗看到的直接一二三，脑海中的方程式就是疫苗可以给我什么政治利益，疫苗可以怎么样促进台独，疫苗怎么样的反中，所以他从头到尾至始至终他不愿意承认大陆的疫苗，因为大陆现在国药的疫苗已经 WHO 已经认证了，那台独是脑袋削的尖尖的，想要钻入 WHO， 你要钻进去的这个团体已经承认大陆疫苗，他死都不承认。大陆现在已经有六款疫苗了，然后大陆已经准备好了，只要台湾开口，你要什么有什么，你要核酸试剂有核酸试剂，台湾现在不普筛，因为核酸试剂没有，因为做一次检测要1400块人民币。大陆是成本大概在10块钱、20块钱人民币，这种根本是天堂跟地狱之比。你没有工具，你就没有办法去处理面对疫情。这个疫情就让我们看到说，台湾坚持台独，就好像说台独就是一个病毒啊。所以有台独这样的病毒，有意识形态的这样子的没有人性的这样子的坚持，那当然不可能处理好。台湾就开口吧。台湾人的命不是命吗？就开口吧，我知道很多这样的声音绝对台湾看得到、听得到，就开口吧。如果台独的当局不开口，县市长就开口吧。我的哥哥黄伟哲，你就开口吧，你就代表台南市开口吧。要疫苗有疫苗，要核酸试剂有核酸试剂。如果县市长不开口，明代就开口吧。还等什么？那些哀哀无告的病人，等不到病床的病人，就让我们回到初心，回到人的本心。我们都是人，我们救人吧，把所有的那些肮脏的政治的盘算，全部都暂时忘记好不好？